千万别惹这一家4口，全是狠人。首先是这个60岁的父亲老德，一个年轻人说他的烧烤难吃，老德竟直接把年轻人的脑袋按在300度的烧烤架上，年轻人的脸被烫得直冒烟。老德不够解气，直接火上浇油，擦亮一把99根特大号的火柴，把年轻人的脑袋当烤串炙烤，甚至把烧烤的木炭塞进年轻人嘴里，让他从此做一个安静的美男子。其次是老德的妻子，江湖外号火爆辣妈，只因超市的店员说辣妈呢是个只会吃汉堡的美国佬，辣妈便把煤气罐扔在超市的杂货间，然后撒上酒精，同样用一根超大的火柴点燃了酒精。等辣妈走出超市，一声剧烈的爆炸响彻天际，超市瞬间被炸成了废墟。然而有其父母就有其儿女，夫妻俩的孩子们更是狠人般的存在。具体让博言给大家讲讲。夫妻俩的儿子小帅今年是刚上初2，那时被学校里的校霸找茬。校霸听说这小帅是个美国人，猜测这小帅肯定很有钱嘛。小帅在冷脸嘲讽道：“你要是多看点书就一定会变得很博学。”这话是顿时让校霸炸了毛。这校霸就是个学渣，被小帅这么嘲讽是个白痴，直接把小帅是拎到厕所里面就是一顿佛山无影脚。小帅失策了，没想到这校霸这么刚但是我们小帅也不是那任人宰割的羔羊。小帅回了家后，把同学们最喜欢的球星卡伪造了99张，然后第2天呢，这是来到学校用球星卡贿赂同学们当自己的小弟。接着呢，这是找到在学校里面偷偷售卖香烟的烟熏女，表示自己可以给烟熏女伪造考试分数，但是条件就是香烟生意的利益要分给我一半。就这样我们小帅有了小弟，同时还拥有了金钱来源，那是在学校里面称王称霸，成为了新任的学校老大。然后呢，别立马去找校霸复仇。我们的小帅呢，是让一个弱小弟在放学路上挑衅校霸，小帅则在后面偷袭，一棍子直接赶翻了校霸。接着呢，这一个500斤大胖从门口冲了进来，一个巨人冲撞，直接把校霸小弟撞断了5根肋骨。等到了最后这小帅直接一脚踹断了校霸鼻梁。而这夫妻俩的女儿小美呢，也正是一个高3学生。班里面的老色批龅牙哥这是把小美骗到了一处公园，伸出了自己的咸猪手，想要摘掉小美的裙子肩带。只见我们小美同学是微微一笑，一边勾着龅牙哥来到了车子后面，然后呢，这是找到了一个网球拍，转身狠狠地暴击了一下龅牙哥，然后再一脚踢中对方小鸟。小美的2连暴击把龅牙哥的鼻梁当场打断，小鸟同样也被踢残。但是小美还不够解气，他又挥起了网球拍，朝着龅牙哥的丑脸暴击了7749下，直到把球拍打烂。龅牙哥的好兄弟们看到这一幕，全都捂着自己小鸟，根本不敢上前要说这一家4口为啥都这么暴力，这都要归功于我们老德曾经就是黑帮大佬。这老德以前是杀手出身，靠了杀人来发家致富，不是当街杀人呢，就是把对方塞进腐蚀性的气体里，活活折磨致死。就连警察看见老德都要跟老德点头问好。渐渐的，这老德变成了黑帮2把手，威胁到了真正黑帮大佬的位置。于是这黑老大发布了悬赏令，只要干掉老德就可以获得2000万美金的报酬。老德被迫走投无路，只能把黑老大的涉黑证全都交给了警察戴罪立功，这也直接把黑老大送进了监狱。但是人黑老大的黑道势力庞大，监狱里同样有势力网，他继续悬赏2000万美刀，性杀手追杀老德。老德在万般无奈之下参加了证人保护计划，让警察24个小时不停歇地轮番保护他和家人的安全，并且这老德带着家人来到了法国诺曼底小镇隐居。结果这一家4口在刚来的小镇第1天就直接开始了横行霸道。等到了夕阳西下，这所有人回到了家里，老德问家人们这大家今天过得怎么样大家愣了一下，随即是脸不红心不跳的说Very good。 这老德也很是满意，如今他想放下杀戮，安静的当个作家。谁知这总是有人要挑起老德的怒火。就在这天家里的水管是莫名流出污水，老德打了电话找水管工维修。结果这水管工呢，看老德是小镇的新住户，便起了这歪门邪道的心思，表示哎呀，大叔你这个宅子的水管至少得有100年了，必须全部换掉要花2000美刀。老德看着面前这人，好家伙，你是真敢要老德这暴脾气绝对不惯着他，于是这老德抄起一根棒球棍，打的水管工叫爸爸。这时这棒球棍被打断，老德又拿了一把铁锤，
把水管工的关节全都敲碎。等到了之后啊，我们这善良老德把水管工送到了医院，而医生看到这患者的 X 光片，人都傻了。我去，粉末性骨折！老德却一脸无辜，委屈巴巴地告诉医生啊，我只是个小作家，这个水管工呢，在修水管的时候从梯子上掉下去的，是这样的。医生感叹呢，这水管工真他娘的是个人才。之后啊，这老德找了市长询问水管里的污水问题，结果呢，这市长推卸了责任，咬定就是老德家的水管生锈，这才流出了污水。老德的暴脾气瞬间蹭蹭上场，直接把市长的右手狠狠夹在抽屉夹缝。市长顿时的痛苦嚎叫啊，他乖乖告诉老德，哎呀，这个污水的来源是源自小镇唯一的一家化肥厂。老德又来找了厂长，请求厂长治理污水。没想到呢，这厂长是个拽王，根本没把老德当人看，让老德呢去自己买矿泉水喝。老德的怒火是又被点燃了。只见老德开的车把厂长一路拖行到了一处隐秘的小树林。厂长被拖行的遍体鳞伤，赶紧的乖乖告诉老德，大哥，只要把那化肥厂的涡轮机关掉，就能隔绝污水流入水管。接着这老德掏出刀子威胁厂长，若敢把今天的事说出去，我就直接杀了你的全家。到了现在啊，这老德因为污水的事儿走了个山路18弯，于是他来了化肥厂，用闹钟做了一个定时炸弹放到了涡轮机上，准备时间一到就直接炸掉化肥厂。只见到了晚上12点呢，炸弹按时爆炸，老德家的水管是终于流出了清水，我们老德也终于露出了开心的笑容。一切仿佛又重归平静，老德仍然想当个作家。然而啊，这小帅却惹了祸，那是把仇家直接引到小镇。这天啊，小帅老师呢是要求小帅写一篇作文，刊登在了报纸上面。之后呢，这报纸批量印刷，一个出差男把报纸落在了去往美国的飞机上，清洁工便扔到垃圾袋里，接着这时候扔上垃圾车，送到了垃圾站里。而这垃圾分类员呢，是正在看的小黄书被老板发现，吓了一哆嗦，赶紧用报纸把小黄书包在里面。而这分类员的好兄弟啊，也正是黑老大的侄子。于是呢，这侄子便用报纸包裹红酒送给了监狱里的黑老大。老大在喝酒的时候，突然注意到这小帅写的作文有一句话，感觉特别眼熟啊。It's God enough for you, it's good enough for me. 原来这句话就是小帅小时候跟父亲参加黑帮聚会时听黑老大说的。而就在此刻，黑老大根据报纸上的投稿地点，直接派了杀手前去干掉老德一家人。与此同时啊，我们可爱的小帅还根本不知道自己招来多大的祸端。此刻的小帅还在学校，因为经常恐吓殴打同学，被全校师生投诉。老师们对他进行问话，小帅很有尿性啊，临危不惧，只说了一句 I want to see my lawyer. 而我们小帅呢，竟然真的被老师放回了家里。可惜啊，他并没有找律师，而是收拾行李，准备直接离家出走，逃避学校的惩罚。可小帅刚一到了火车站，就看到了7名杀手，穿的黑衣，戴着黑帽，从火车上面走了下来。他们曾是老德的手下，小帅一眼就认出来了，吓得小帅是赶紧低下了头。而这7个狠人是下车以后直接去了警察局，把所有的警察当场击毙。然后呢，再查到老德的住处，接着再去了消防站，把消防车的轮胎全部扎烂，断绝老德被救援的任何可能性。但是啊，这一幕还是被天台上的小美看到了。随即呢，这小帅跑到了电话亭，给家里打了电话，通知杀手找上了门。结果这半天都没有人接。这时啊，辣妈回来听他电话声音，一接起来，这小帅已经挂了电话。辣妈心中直觉今晚有大事发生啊，便去了对面警察小屋询问是否看到儿子回到家中。可就在这会儿啊，老德是回到了家里，只看到家里的狗子一直在对着门外狂叫。这老德的心中顿感不妙啊，果然就在门外呢，这一名杀手是直接架起了一发火箭弹，他瞄准了屋子大门，瞬间射击了出去。就在下一秒啊，老德家瞬间坍塌。辣妈在警察小屋目睹这一切，顿时是撕心裂肺的嚎叫，但是被警察赶紧捂住了嘴。接着这老德便从废墟中出现，看来我们这老德依旧是宝刀未老。杀手们以为啊，老德早已经饮恨西北，于是便准备杀老德家人。一名胖子杀手来到了警察小屋门前，直接开枪扫射，把小屋的2名警察就地击毙。而这一旁的辣妈呢，是顿时吓了尖叫。胖子听到声音是赶紧进入小屋，看到这只有辣妈一人呐，于是便顿时起了色心，那是解开了裤腰带，脱下了裤子。而正当这胖子要开车时，老德抽出皮带，从背后死死勒住了胖子。
与此同时啊，这小美拿的一个扳手是偷偷来到一个杀手背后，然后呢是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把杀手当场打晕。接着呢，这是挑了一把手枪。这时啊，小帅刚好赶来，同样也是拿2把枪跟外面的杀手决一死战。但是啊，姐弟俩子弹是很快用完，而这一个肌肉杀手呢，是趁这个机会拔出双刀就干掉小帅。这小帅顿时慌了一批啊，他赶紧跑到杀手车上，拿起了一把步枪，转身精准射了一枪。肌肉杀手是命丧当场，但是啊，这杀手头颅也直接击到了小帅。小美是刚刚扶起小帅，头领就要从小美饮恨西北，结果啊，这头领同样也没子弹了。小美是趁机开溜，头领在后面是一通狂追啊。而就在追到巷口的时候，忽然出现辆轿车，直接撞死了头领。而这位轿车的车主也正是保护老德安全的警察。老德这边呢，还在跟这个胖子力量拉扯。于是呢，我们辣妈抄起了一把菜刀，对准胖子心脏狠狠地刺了下去。等待一切结束，这老德带的家人们是再次踏上了逃亡之路。不知道这老德一家面对下回的自杀，是否还能死里逃生？本片到此结束。本片叫别惹我。本期问题：各位枪神，小帅手里拿的双枪是什么枪呢？把答案发到评论区哦。老德很彪悍，一言不合就开走。如果想安稳度过晚年，恐怕是不可能了，因为老德的手上有太多的人命债，所以老德注定一辈子都会被仇家追杀。这老德2个孩子年纪轻轻就这么狠了，拿到手枪都不用研究就能直接开枪。看来啊，这老德平时没少教他们一些杀人技能啊。本片好看，推荐去看原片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了，记得给熊熊点赞，还有关注和订阅。我们下回再见，拜拜。